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博彦老师。那我们今天上的是空气。空气对我们生活来讲是非常重要，因为我们要呼吸，我需要他们空气中的氧气，我才能活在世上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哦，下一页。那先看一下空城界的空气，你觉得这两张图有空气吗？它会在哪里？好，第一个，你看气球为什么会飞？因为里面装的是空气。空气其实是有重量的，但是它太轻了，所以还可以飘起来。那这张图呢？你看这个人在干嘛？在滑翔，对不对？因为有空气，才会有风，才能让这些仪器去做滑翔动作。好，下一页咯。那空气的特性呢？就是无色无味，而且有占空间。所谓有占空间，表示它有重量，它是有重量的，但是非常非常的轻，轻到我们无法看见。那它没有固定的形状，但是可以被压缩，像是气球，你们可以压它，里面空气有没有形状？没有，对不对？所以它可以被挤压，也不会坏掉。那它跟云跟风是好朋友，因为有空气才会有雨，才会有风。那风是因为空气的流动，风怎么来呢？是空气的流动才会形成风。好，下一页咯。好，来看下面三个图，你没有发现什么吗？是都气球，所以刚证明了上一页的可以，它是有可以被压缩的，而且没有固定的形状，所以才可以做成这些形形色色的玩具，像狮子、蜘蛛人跟汤姆太郎，这都是气球做的。好，那你看风车，为什么风车会动？是有风，对不对？风吹过去，风车就会动了，证明就是有空气。好，下一页。那我们怎么抓空气呢？其实你吸气、吐气，感受那个气流，那就是空气。这很简单吧？你们试一试，吸气，吐气，是不是有觉得空气在动呢？好，但我们抓不到，也摸不到，但并不代表它不存在。你看，我们可以用吹泡泡方式来捕捉空气，这些都是空气。泡泡里面都是空气。好，空气的力量，因为空气可以压缩嘛，所以在将它挤压到很挤的时候，不再挤压的时候，产生一股无限力量，而那个压力的大小会影响空气的力量的大小，就像空气泡一样，先把它压缩到很小很小，要再释放出来，那威力是很大的。好，这是一个实验，真实的实验哦。你们把一个吸管伸进一个塑胶袋里面，然后给它吹气，吹得很砰很砰，它其实可以把书撑起来的哦。你们回去可以试试看。好，空气对我们都很重要，对我们人类、动物、植物，因为我们都需要呼吸，没有空气我们就会死亡。好，其实空气很多用途呢，像我们的骑脚踏车、汽车、轮胎都需要空气，或是游泳圈，如果你落海了，或是跳入水池里面爬不起来，就需要泳圈。好，这是综合我们刚刚所说的无色无味，空气的特性，无色无味，占有空间，那没有固定形状，可以被压缩的。好，来我们来做几个测验哦。我们打开空塑胶瓶的袋口，用力挥舞，会发现什么现象？一，袋子鼓鼓的；二，袋子里充满水；三，袋子扁扁的；四，袋子里没有东西。你觉得什么？把一个空塑胶袋用力挥舞，然后绑紧，是什么？是一，对不对？袋子鼓鼓的，里面都是空气。那下面哪一个不是空气的特性呢？一，空气没有固定的形状；二，空气不能被压缩；三，空气流动会形成风；四，空气占有空间。哪个不是特性？二，对不对？它可以被压缩的。好，再看下一题哦。空气或风具有哪些用途？
些植物散播种子。二、提供生物呼吸。三、帮助黄霞翼飞行。帮助滑翔翼飞行。四、以上都是。好，其实答案是四。帮助某些植物散播种子呢，像是蒲公英，对，然后提供生物呼吸，就像我们人类呼吸一样。然后帮助黄霞翼的话，就是它有风才会有，才会推动力。好，那我们开这边哦。下列关于空气的特性，哪些叙述是对的？请打勾。空气可以被压出，对。空气流动形成风，这也对。啊，空气的流动没有强弱之分，有没有？有，应该有，对不对？风大强，风的大小跟空气流动有关，所以它是有强弱之分的。那空气是无色透明的，对，没错。空气的形状可以随容器改变，没错，因为它没有固定形状。好，我们今天是课上到这边哦。好，谢谢大家。